戴着帽子的库里低下了头，没有他，勇士要赢确实太难了。巴特勒清楚自己要扛起输出，他打了42分钟，找回单独带队的模式，但却不再有当年的体能。末节只有7投1中，上半场那些利刃般的上篮不见了。希尔德投进了4个三分球，库明加从板凳末端杀出来，提供了足够的火力。勇士似乎用光了底牌，科尔在变阵，在挖掘，他们的防守让人刮目相看，你很难说他们没有尽力。只是年轻的群狼总有苏醒的时候，兰德尔更像是隐藏的 MVP。季后赛开始前，所有人都说他是烂摊子，但在这样的比赛里拿到3双，让人刮目相看。爱德华兹同样经历了噩梦般的上半场，人们在怀疑他是怎么来到半决赛，他是否有能力打关键球。他说被库明加的扣篮打醒了，于是你看到了他的逆天隔扣，看到那些顶人3分，那些他应该展现出的能力。最后的底角3分球，第一次投丢后，兰德尔再次传到他手里，他还敢出手第2次吗？他投进了，追梦的罚下成了另一个转折点。群狼环4，勇士撑不住了。其实所有人都知道，没有库里要拿下森林狼很难。库里自己也明白，交易过后就是球队为数不多的机会了，所以在受伤之后，他才会在更衣室流下眼泪。机会对所有人都是均等的，勇士需要一个争夺最后总冠军的机会，森林狼也需要一个走得更远的机会。老男孩们赌上尊严的冲锋，狼崽们撕碎偏见的獠牙，不过是一枚硬币的2面。勇士们需要证明他们的王朝余温尚存，森林狼也需要把未来可期的标签烧成灰烬。